全国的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顶尖赢家节目，我是李建明。大盘呢在连涨5天之后的话呢，今天呢做一个顺势的拉回，来回测5日均线。投资朋友，你去想想看，当大盘第一天涨的时候，你有没有积极的做多？如果你第一天刚刚涨的时候呢，你没有做买进的动作，第二天你就应该加紧脚步，赶快做多哦，而不是说一定要等到大盘拉回，来到一个呢你认为的低点才去买股票。因为第二天呢，你还不买的话呢，连涨5天呐，涨了5天的话呢，今天呢第一天的拉回，你敢不敢买？一样不敢买。所以呢，就算这一波呢金涨的行情，你知道呢要做多，可是呢你没有呢选择一些好的标的积极做多的话呢，不是很可惜。你看有一档股票的话呢，8086的宏捷科啊，这真的是全市场非常强势的标股。你看一下宏捷科。从这边起涨以来的话呢，是不是涨了超过30%？可是如果呢，你在昨天去追高抢进的话呢，哇，昨天呢几乎要打到跌停板，所以你要在刚刚发动的点的时候呢，就做买进啊，你才能够享受波段的获利啊。甚至说呢，你看3078的乔威也是一样啊，乔威当它第一天往上涨的时候呢，或许你没有上车，可是呢，你看这边。如果你在这一天，它一样呢做一个补量往上攻的姿态，这边去买的话呢，能不能赚钱？可以啊，你看，今天呢3078的乔威是不是呢早盘第2根的量的涨停板？当然，乔威今天有出现利多啊，他说呢这个去年的一个获利的话呢相当的不错哦，这个去年的获利呢超过1块啊，而且呢这个高配息的话呢1.6元啊。它的现金殖利率呢高达6%啊，它也是属于无线充电啊，就好像呢2431的联昌，你看之前的话呢，是不是涨幅呢相当的惊人？还有6243的什么？6243的迅捷也是一样啊，也是波段涨幅呢相当的惊人啊。那联昌的话呢，它有1对1、1对多嘛，甚至说呢，它有跟这个家具大厂 IKEA 有合作啊，甚至说呢，你将来呢到这个 Starbucks 啊都有无线充电的这样一个设备嘛，所以它等于是呢已经融入到人民的生活嘛，所以呢股价的话呢当然会提前做一个反应，等到呢你将来知道呢我在今天节目中呢持续告诉各位的利多的时候呢，股价早就涨翻天了啊，所以我们一定要领先做一个布局嘛。好，另外的话呢，你看这个6411的经验啊，一样哦，你看。其实昨天呢，它也是另外一次呢要转强的一个什么发动点，所以如果你昨天呢去买进6411的经验的话呢，今天是什么再创新高哦。那当然它是属于 USB 3.0一个题材，就好像6104的创维也是一样。你看今天创维啊强说涨停板，所以你要知道现在市场上到底流行什么。当你不要一窝蜂，不要等到股票呢涨翻天再去追嘛，追高是一定会有风险的。那重点就是说呢，你懂不懂的呢？在相对高点的时候呢，要懂什么？要做卖股票的动作，就好像呢2615的万海也是一样啊。你看万海的话呢，如果你在上个礼拜5去追的话呢，你面临的就是套牢的问题。那如果你是在起涨你刚刚发动的这天去买的话呢，你是不是就能够赚的一个波段的获利？所以每一个股票呢，有它一个操作的逻辑在嘛。你一定要呢，在它刚刚发动的时候呢，勇敢的上车啊，而不是说呢随便去追。那么生技股的话呢，当然昨天的浩鼎挂牌，我们看看4174的浩鼎。浩鼎的话呢，我们看技术面的话呢，昨天是留一个长的上影线嘛。那浩鼎今天的表现呢也不是很好，为什么呢？它也是呢这个开盘的话呢，跟收盘的价格差不多嘛，也是留一个长上影线。你去想哦，你买进一张浩鼎要36万，那如果说呢，你买进一档呢一样是属于有生技题材的，比如说云层啊，云层的话呢，一张只要以它呢今天收盘38.9，只要38000多。云层的话呢，有转投资基亚持有呢1.3万张，大概占将近10%嘛。所以呢，你看为什么呢？云层呢在上个礼拜5呢就已经呢领先的转强。昨天呢虽然开高走低，可是呢无伤大雅，因为今天的话呢，马上做一个转强往上攻的一个态势。那当然基亚的话呢，我要请投资朋友呢要特别留意呢，上个礼拜5的发动嘛，今天呢回档量缩，我认为补量的话呢还会再攻。所以这些好的标的的话呢，都是在呢投资人呢或许呢你没有特别注意到，
等到呢你看到它大涨特涨创新高的时候呢，才会注意到，那往往就来不及。那么在明天呢，3月25号的晚上7点到9点呢，我有一场免费的投资讲座。这个演讲的主题呢是寻找下一档台光电。你看台光电的话呢，这一波的话呢，我们也是掌握到呢超过2成的一个获利嘛。所以我要告诉各位呢，我们是怎么样呢去挑选到像台光电这样的标的，甚至说呢第2季的选股策略，还有呢赢家的操作心法，也会在演讲会之中呢免费告诉各位。因为现场的座位有限，请投资朋友呢务必赶快打电话预约报名，电话拨通，自然财运亨通。我们明天见。本公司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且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